帕萨特 B7.5 仪表台拆卸，拆掉安全气囊，拆掉方向盘，拆掉方向管注释板，拆掉出风口，拆掉仪表，拆掉油丝螺丝，拆掉气囊油丝，拆掉储物盒，拆掉饰条，拆掉灯光开关，然后拆掉饰板螺丝，拆掉饰板，拆掉导航饰板，拆掉导航，拆掉下饰板，拆掉空调面板，拆掉点烟器座，拆掉档位饰板，拔掉开关插头，马上就可以拆掉了。拆掉杂物箱，拆掉仪表台固定螺丝，然后就可以拆下来了。